再来有创意的是新北市三芝区的农民，他们是以食物链的概念新创了茭白笋、大闸蟹共生的有机生产模式，营造新的生态。在茭白笋田内啊，放养大闸蟹，让两者共生共存。不仅种出来的茭白笋甜度更高，大闸蟹呢也比一般的还要肥美呢。秋蟹肥美，新北市三芝区农民以食物链的概念新创茭白笋、大闸蟹共生的有机生产模式，以大闸蟹克服售螺的原理，让农作物免去除虫剂的毒害。原则上我们希望借这个大自然的生态啊来养殖大闸蟹，那胡售螺它危害多，吃我们的那个茭白笋的幼苗啊很严重，而我们现在鼓励农民不要用那个杀虫剂下去杀这个胡售螺，用这个大闸蟹养殖哈，复合式的养殖方式来克制这个胡售螺。而茭白笋枝叶茂盛，叶片可以为大闸蟹遮阴，成为躲避或栖息的好去处。因为这毛会惊烧，水烧水若烧的时吼，伊就会死。啊，伊这也像日时啊，对无？伊拢像这白天吼，日时啊，伊拢藏的这个卡白笋这下卡这边啊，一凉嘛。蟹笋预计10月同步上市，三芝区农会及区公所打算把大闸蟹命名为美人蟹，凸显出大闸蟹与又称美人腿的茭白笋共生的独特美味。我们实验的今年是第二年，去年的成果我们发现就很好了，在茭白笋的数量的话它不会减少，而且它会比较安全，因为它这个是纯有机的茭白笋。以食物链模式养殖出的大闸蟹不仅比一般的还要肥美，种出来的茭白笋甜度也更高。联合报黄夫琪新北市报道。